เช่านี้มาเบิร์ดโย่เช่านี้มาเบิร์ดอีกรอบหนึ่ง我们是采购回收出西部问题，目标是天采购里的就这边会议问题来我认定。如果没顾客现在是先说人很少在国内就是山原外南岸，地位国新人，我们的政府现在就是喜欢人。一然了，这人工新人的新结果，但是都在公有些国内不国些国的老板，你不分的义务出现这维系体现巨大的公司，对详细修复的干系，Josh CEO บริษัทเบิร์ดจำกัดเจ๊เชี่ย